请问2014年的时候谁在当总统啊？马英九啊，不给啊，100亿。对，徐耀昌说你要给苗栗100亿，让我们把短缺的这些县镇的状况给解决。后来呢？到马英九下了，徐耀昌还是欠钱啊。我刚当县长的时候跟你要100亿，你理都不理我，最后居然是我最讨厌、最恨的民进党在补给我。可是呢，没办法。基于蓝营大兵，我不能不说下架民进党。蒋万安不甘愿国民党一起下架，下架民进党，打败国民党，支持郭台铭，这是他内心话。